Thank you.
早上好，我们又见面啦！欢迎大家参加沙巴崇政中学2023年度初一新生入学考试第二场网络公开课。我是你们今天的主持人杨子贤老师。在开始之前，这里有几项温馨提醒，请大家准备好笔记本、笔和其他用具，方便待会儿做笔记。另外，别忘了把画面调至最大，以便能够更清晰地看到老师们展示的 PPT。 最后，希望同学们踊跃发言，参与讨论，当然也要注意措辞，不要刷屏哦。任何疑问都会有负责老师为你们解答。今天的网络公开课主题是星空下的秘境，共有三个科目的老师带领大家认识与探索星空下的秘境，提供入学考试的作答技巧或提示。好啦，事不宜迟，让我们首先有请主讲的英文老师 Teacher Ezrina。 Good morning, everyone. I am Teacher Ezrina, and today you are with me for the English lesson. So today, everyone, I hope you are ready to learn English and Constellation, Story of Perseus and Medusa. And we are going to do two exercises today. The first one is on information transfer, and the second one is on punctuation. I hope you stay tuned until the end of my lesson because I'm going to share some exam format for English. Let's go. Now, a constellation is a group of stars that appears to form a pattern or picture. Have you ever gazed at the stars at night and formed some patterns using your pointing fingers? We all did, didn't we? So these are some examples of constellation. I'm sure you know. I hope you can share with us in the comment section what are some constellations that you know. So this is Scorpio, Cancer, Libra, and there are numerous of them that comes with very interesting name. Can you share your knowledge with us? Put in the comment section. So how is it related to learning English? I will share with you one interesting story named Perseus and Medusa. I want you to guess what is the story of Perseus and Medusa. I want you to put in the comment section, what is Perseus? Is it a human? Is it an animal? Take your guess. Now, let's read this story together. Once upon a time, in ancient Greece, on the island of Seriphos, there lived a brave man who wasn't afraid of anything or anyone. His name was Perseus.
The king of Seriphos, Polydectes, had fallen in love with Perseus' mother, Danae, and wanted to marry her, but Perseus didn't approve and stood in his way. So the evil king came up with a cunning plan to get rid of Perseus. Polydectes would give him an impossible quest to bring back the head of the horrible Medusa. Medusa was a terrible and frightening sea monster with snakes on top of her head. Worst of all, Medusa's gaze was so horrible that anyone who saw her was immediately turned into stone. Setting out on his quest, Perseus realized that he had no idea where to find Medusa or how to kill her once he found her. Luckily, he had some help from the goddess Athena and the god Hermes. They gave him Hades' helm of darkness that made him invisible, a shield that could reflect anything, a sharp sword to cut off Medusa's head, a magic satchel to put it in, and finally, some wing sandals so he could fly. Athena also told him how to find Medusa and showed him the way to the Grey Sisters, who were the only ones who knew where Medusa lived. The Grey Sisters wouldn't tell Perseus where to find Medusa. While they were exchanging their eye, Perseus saw his chance and he snatched the eye and refused to return it until he got what he wanted. And so the Grey Sisters told Perseus to look for Medusa across the ocean on a rocky island in the middle of the sea. Perseus eventually reached Medusa's rocky island. He put on Hades' helm of darkness and became completely invisible. He got close to Medusa and, looking at her face through the polished shield, he cut off her head. Completing the quest, Perseus set off to home on his wing sandals. So, Perseus arrived just in time to save his mother from being sacrificed due to her rejection on King Polydectes. And King Polydectes, seeing Perseus and convinced that he had failed his quest, demanded to see Medusa's head. Polydectes immediately turned into stone. Perseus didn't forget the help that Athena and Hermes had given him and made her a present of Medusa's head. Now, many years later, when Perseus died, the goddess Athena turned him into a constellation so that people would always remember Perseus' courage. Now, that is an interesting story, isn't it? So, Perseus is a constellation that you will see at sky, and it will remind you of the courage that he has portrayed in this story. Now, without further ado, let's go to our first exercise. So this first exercise is on information transfer. For your information transfer will be in your entrance exam. That's one hint. Let's go. Now, for information transfer, the first thing you need to do is to read all the items listed on your left. On your left means hero, Medusa's appearance, Medusa's ability, Medusa's location, gods who helped, and items from the god. So now let's look at the first item, which is hero. Who do you think is the hero of the story Perseus and Medusa? Yes, the hero of this story is Perseus. So from the story, you can get the answer from this particular passage. Very easy, right? Now moving on. Medusa's appearance. When we talk about appearance, we are talking about the external outlook. Now, what is the keyword of this question? You are right.
it's top of her head. What do you think are the things on top of Medusa's head? Can you recall? Let's check your answer. Medusa was a terrible and frightening sea monster with snakes on top of her head. So your answer should be snakes on top of her head. Now let's move on. Medusa's ability. What do you think is her ability? Yes, correct. She can turn anything or anyone into stone. Now, you have to remember that your answer must not be more than three words. So your answer for this question is turn people into stone. The answer is into stone. Now moving on, Medusa's location. Where do you think Medusa lived, everyone? You are right. The answer is right here. She lives in a rocky island. So your answer should be on a rocky island in the middle of the sea. Very easy, right? Now let's move on. Gods who help. Who are the gods? Can you recall two gods who helped Perseus? Let's check. Yes, you are right. It's Athena and Hermes. So you only write Athena, number one, and Hermes for number two. Now let's move on to the last part of information transfer. It's quite easy if you can recall what the gods gave Perseus in the first place. Now, items from the gods. The first one has been given and you only have to find four other answers. Let's check your answer. So, Perseus has received Helm of Darkness that made him invisible, a shield that could reflect anything, a sharp sword to cut off Medusa's head, a magic satchel, means a magic bag to put it in, and finally, some wing sandals too, for him to fly. Remember? So, your answer should be written like this. Number 7, a shield to collect anything. 8, a sharp sword to cut off Medusa's head. A magic satchel to keep Medusa's head. And also, some wing sandals to help him fly. It's easy, right? Now, how are you catching up, everyone? I hope you are still fresh and motivated to learn with me. Now, let's go to the next part. So, the next part is on punctuation. Do you know some punctuation that we use whenever we are writing? Please put any punctuation that you know in the comment section. Now, everyone, punctuation are signs or capital letters to help reader understand and read texts correctly. Now let's see. I will give you some situations on when we are using punctuation. So this is the first dialogue, everyone. This is King Polydectes and Perseus' mother Danae. Now let's read together. Danae, please marry me. Polydectes, I can't. What do you think is wrong with this sentence? Do you think she's done talking? You see, King Polydectes is wondering whether she's done talking. What do you think is missing in Danae's sentence? You are right. She is missing the full stop. So remember, everyone, a full stop is used to mark the end of a sentence. Don't forget. Now, this is another dialogue between King Polydectes and also Perseus. Perseus, bring me the head of Medusa. No. Then you need to let me marry your mother. No. What do you think is wrong with the sentence? You are right. Perseus is lacking of expression. If you are angry, happy, overjoyed, or shocked, you should use an exclamation mark to show your expression. So, can you see the exclamation mark after the word no?
Now moving on to the next dialogue. Athena, how do we help Perseus to get the head of Medusa? Can you see Athena, replied Hermes. No, right? Athena! Yes, Hermes, are you asking me something? What do you think is wrong with Hermes? You are right. Hermes is missing the question mark. So please remember, whenever you are asking a question to somebody, you must put a question mark. Now next, the comma. I'm sure everyone is familiar with comma, but do you know how to use comma appropriately? So in this reply, okay, this is reply from Athena to Hermes. You have to combine all ideas, but you cannot just combine a sentence and put a full stop. You must use the comma to make sure that your ideas are separated correctly. And also, please bear in mind, you are also using a comma to start off a reply. For example, yes, comma, sorry. Very easy. Now, this is the last dialogue, and it's between the famous Medusa and Perseus. Now, let's read together. I didn't know you would look so cute, Medusa. I am offended. Why? Now, I want you to guess, why is Medusa offended? You are right. Perseus spelled Medusa's name incorrectly. He should have used a capital letter for Medusa's name. So remember everyone, for any proper noun, you must use a capital letter. And also remember, whenever you are starting off a sentence, after a full stop, you must use a capital letter. Now, we are coming towards the end of English lesson. How come? It's very fast, right? Okay, so the first part of English exam is multiple choice questions, which comprise of 40 questions. And there are four parts in this section. The first part is on graphic stimuli and short texts. Second, it's on vocabulary, where your knowledge of words will be tested. And C, miscellaneous, and also punctuation. So all these grammar items, okay, will test your knowledge. Now, moving on to the next part, it's on information transfer, which we have done just now. So please remember, everyone, do not put your answer more than 3 words. And the last part would be on writing, and there will only be 1 question. But don't worry, because this question on writing is pictorial, and there will be some words to help you write your essay. Oh, it's the end of my lesson today. How fast, right? I hope you have taken notes, and I hope you remember all the tips that I have given you. So any question, you can still type in throughout this lesson, and I hope on the 17th of September, you will do your best and give your best shot during your entrance exam. So I'm wishing you all the best. Thank you, and see you again. Teacher Adrina 非常精彩有趣的英文课，大家是不是都被 Teacher Adrina 带入了神话故事当中，一边还学会了解析英文题目？
在进入休息时间之前，邀请大家欣赏两部影片，让大家回顾重振的历史，眺望重振的未来，以及云浏览重振校园。那影片之后，屏幕上会有上课倒计时，我们休息片刻，稍后回来哦。沙巴重振中学自1965年创立至今共56年，伫立在历史的回廊，回顾建校最初的一草一木、一砖一瓦，过程困难重重，一路走来经历了萌芽、茁壮、成长及蜕变期，发展至今的参天大树，校舍林立。1965年，在拿督张福田的号召领导下及众多客家先贤的鼎力协助，沙巴客属总会创办了沙巴重振中学。重振，一为表重其先祖，二为正其根源。1968年11月，沙巴重振中学第一座永久性三层楼课室中瑞德楼落成，首期78名新生正式迁入现今大业达迈路上 9.26 英亩的校址。1974年，面临政府的新政策影响，全校只剩下24位学生。面临存亡关头，亚庇客属工会接管本校校产及校政，成立7人小组研究本校新格事宜。1975年1月，本校举行改制后的隆重开学典礼，沙巴重振中学如浴火凤凰，以崭新的思维展翅翱翔，呈现新貌、耐向、茁壮。1975年到1990年是本校奠定今日规模的茁壮期，期间第二期教学楼、钟兆龙大礼堂、重振亭陆续完工，两座篮球场、一座网球场、运动场建浚。之后十年，教职员办公室修建、扩充食堂、设立家政室、生活技能教室等，全校建筑规模大致完成。1995年，课外活动中心阳云大楼的启用，让重振学生在课外活动的表现更上一层楼，演艺团体等更每年出国参访比赛。沙巴重振中学正式踏上国际舞台，乘上地球村列车。2001年至2020年之后这20年，拿督杨菊明成为本校董事长至今，更带领着团队进一步推出许多建设，如推动校方进行电子业务的革新，确立资讯公益中心，大量设置电脑，设立校园网络。2019年，现代化收立方办公大楼顺利启用。2020年7月，科技大楼落成，让本校师生搭上新科技的列车。期间增设室内育容球场、五层楼学生宿舍。2015年，在庆祝重振建校50周年庆典中，即在半世纪的重振校史馆也同时落成。沙巴重振中学的历史，客属工会用心办学的精神，永远留住史册。在本校发展的历史长河里，我们一棒接着一棒，我们一步接着一步，代代相传，恒久弥新。在历任董教员生的合作和努力下，沙巴重振中学写下了许多精彩的篇章，在宏观中建立一段又一段的新里程，树立一个又一个的新楷模。学生人数逐渐增加，学校的效率、成绩、活动等也获得四方喝彩，表现受到各方的肯定，一跃成为今天沙巴州最大型的一所著名独中。五十而后，重振中学新旧衔接，一脉传承，顶天立地，昂首阔步，迈向新时代。重振五六，自强不息。祝愿历经半世萌芽、茁壮、成长、蜕变的沙巴重振中学能进步中求进步，最终止于至善。
Thank you.
视频呢，我们看到了崇正一路以来的发展，还看到了现在的崇正校园。那大家是不是都已经报名了崇正的入学考试呢？还没的话，这里温馨提醒一下，我们的报名截止日期是9月13日，然后考试的时间、考试的日期是在9月17日，这两个重要的日期不要忘了哦。好，那接下来让我们来继续探索星空下的秘境。让我们有请数学老师张欣颖老师。
早上好，我的名字叫张欣怡老师，你们可以叫我提起你。所以今天呢，我们要学关于到星空数学的秘密。好的，你们准备好了吗？好的，来，我们来开始吧。OK， 好，来，你们有看到这个符号吗？好的，那这个符号是什么呢？好的，我们叫做派。哎，你一定很奇怪，老师，派 ？Apple pie？Chicken pie， 你家里做的那些派吗？不是，这个只是我们的数学的其中一个部分。所以呢，在这一边呢，我们已经学会了派呢，它其实来帮助我们来计算那一些圆圈的周围，也是我们的周长。所以呢，是大约是等于 3.14152， 然后我们来进位的话，我们就拿到 3.142。OK， 好的，来，我们来看一下一些题目。就好像这一粒球，假如果我们要算它的周长的话，我们到底要怎样算？你可能要拿一把尺这样子一个一个的去量吗？还是要去拿线板完整个球啊，然后你才知道它的长有多长啊？这个好像有一点点困难呢。所以为了要弄到你算到比较准确的答案呢，我们会用这个 formula， 我们是用 2πr。好的，你一定会好奇，老师，那个 R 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叫做半径，也就是叫做 radius。所以是我们会从哪里呢？我们会从这个红色的点，有看到吗？到旁边的 circumference， 也就是我们的球的边，然后这一个我们叫做 radius。好的，来，我们来看一看，我给你几个题目，来，我们来去看第一题。好的，来，就好像这一个。我给了你它的 radius 是等于 3cm， 所以我们要怎样算呢？来，同学们还记得刚才那 formula 吗？有特别写下来吗？好的，它的 formula 很简单呢， 2πr， 所以我们就拿2再乘以 3.142 再乘以3。好的，来，同学们，你一定讲，老师，我遇到有一点点的困难，不知道要怎样算。好的，来，老师来跟你分析了。来，我们来看一看，来，这一边呢 ,3.142 拿去乘以2先，然后我们就会拿到 6.284。然后在这一边呢 ,6.284 呢，我们把它移去隔壁呢，然后拿去乘以 3, 我们就会拿到 18.852。好的，来，同学们准备好了吗？好的，来，老师现在手上呢有一个乒乓球。好的，这乒乓球老师已经帮你算好了。来，我们来看下一个。所以这一个是乒乓球，而不是你的家的那个蛋黄啊。OK， 好的，来，我们去量一量。如果我给你 radius 等于 2cm， 那同学们，你接下来会怎样算它的周长呢？所以同学们，你们准备了吗？所以用那个 formula， 不要忘记是用 2πr。所以同学们，所以你必须要拿2乘 3.142 再乘以2。好的，来，同学们可以给到我的答案吗？所以在这一边呢，同学们，你会用 3.142 再乘以 2， 我就会拿到 6.284， 然后再来你还要再乘以 2， 再乘以2的时候，我最后的答案会拿到什么呢？好，4乘2， 8乘2， 2乘2，6乘2，所以不要忘记，你还要把它个个都进位。所以在这边我就会拿到 12.568cm， 那个只是我的周长。好的，来，我接下来给你看一个图画。这个图画在这一边呢，我们就已经看到了。哎，在这一边我们所谓的所有的球类的，你看最大的我们是有我们的篮球，接下来足球，接下来排球，还有各种各类的球。所以在这边呢，来到我们的星空这一边呢，也有他们自己的特色。好，来，我们来看一看，来，这一边有看到吗？我们的 solar system 就是我们的星空所有的地球。 OK， 好的，然后你就会看到，诶，老师，那最大的那一个是谁啊？那最小的那一个又是谁啊？好，来，有没有看到自己的地球啊？地球是哪一个啊？是排在第几个？ OK， 很好，来，有同学已经回答了，非常好。来，我们来一个一个来看。好的，那我问一问你们。好的，来， Mercury， 它的华语名字叫什么？请你不要告诉我，老师，那是太阳，太阳我已经打好了。好的，来，第一个，我们叫做水星。
那接下来呢？是叫什么星啊？哇哦，很好的反应哦，很多同学都没答哦。来，接下来我们叫做金星。好的，来下一个呢？下一个大家都应该都会知道吧？那叫地球，我们现在在住着的。然后地球隔壁那一个红红的那一个呢，叫做火星。好的，来，接下来的木星，接下来土星。好的，那接下来呢，我们叫做天王星，然后叫做海王星。好的，你一定会很好奇，为什么老师突然间讲到这些星星呢？好的，那接下来我们就会学到关于到他们各种各样的不同的走场。好的，来，我们来看一看。来，同学们，在这边，请你在那个 live chat 那一边回答一下。好的，在这一边，哪一个除了太阳，哪一个是最小的？哦，反应真好耶，全部学生在那边打了。好的，来，最小的是水星，那请你告诉我，那里面谁是最大呢？不要跟我说是太阳，不是，我现在是说后面那几个星空。好的，来，最大的那一个是我们的木星，非常好。 OK， 好的，来，那在这边呢，我已经跟你们说了，好，那水星呢是非常靠近一个太阳。OK， 它是我们这一边呢全部里面是最小的，是不是很可爱啊？那最大的话我们叫做 Jupiter， 也就是代表说是木星。好的，来，我们去看一看我们到底要怎样算它们的大小呢。好的，来，第一个我们就会进入了 Measurement of Length and Distance。 哈，你小学的时候一定有学这一个。来， km 我们叫做 kilometer， m 我们叫做 meter，那 cm 呢我们叫做 centimeter 和 millimeter。 小学有学过吗？你们一定有的。好的，那同学们，那假如如果我要算一个 km 等于多少个 m 呢，一个 cm 是等于多少个 mm 呢，你们知道怎样算吗？ OK， 好的，来，我们来给一点反应啊。好的，来，我们看一看，来，老师已经公布了这一些答案。所以假如如果 km 去 m 的话一定是 1000， 那假如如果 m 去到 km 的话一定要除 1000， 记得返回来的话我们一定是要除，那过去的话一定是要乘，所以一个 cm 就刚好是 10mm。 同学们可以了吗？好的，来，我们来去看一些题目，老师已经准备好了，来，我们去看下一个。诶，你看 8m 36cm，3m 70cm， 我们要把它加起来。诶，同学们，你们有没有看到我一加的时候，你看8加3拿到 11,36 加70就刚好拿到106。那为什么老师下面要减掉100呢？好，来，同学们，为什么老师要减 100？ OK， 还记得吗？刚才我已经跟你解释了，假如如果我们已经是超越了啊，我们就要把它进位。好的，来，在这边我们看一看，所以在这边106，我们特地的我们一定要减掉100，因为 100cm 是等于一个 m， 所以在这边我们要把它进位。那接下来的答案我们就会拿到 12m6cm。 那同学们，来，看到隔壁的题目吗？隔壁的题目我就已经写了 6cm 8mm 再乘以9。好的，来，第一个步骤我们一定要分 cm 跟 mm， 看到老师在那边打吗？好的，来，接下来给我乘法表 98、哇，不错哦。 OK， 来 96， 很好，每个人同学恭喜你们答对。好的，来，这一边是 72， 那一边是 54。 诶，在这一边我们需要借位吗？需要进位吗？好的，来，同学们，在这一边呢，你一定要知道，我一定要减70加7，因为呢，十位的那一个 mm 是它已经是超过了，所以我们一定要减70，然后隔壁我们一定要加7。所以你做的时候，你一定要分得清清楚楚，要怎样把它借位。好的，所以在这边最后的答案你拿到什么呢？最后的答案我们一定会拿到 61cm，
mm， 你们答对了吗？很好，非常好。来，老师出一个难题给你，准备好了吗？来，快点拿出来你的笔写下来。好的，来，我们来看一看接下来的题目。好，来，这一边呢，老师特地的，哎，老师，你隔壁那边已经放了东西，那我放了什么？这是除法的，你们准备了吗？好的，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第一题。好的，我现在给你58 km 196 m 再除以4。好的，我给你差不多两分钟的时间，来，现在马上现在做。第一个，我们要做什么？要换吗？怎样换呢？来，两分钟啊，很快啊，时间，来，快点写下来，快点写下来，然后快点做算场了。OK， 好的，来，我们来看一看。首先呢，如果我是你的话，我第一个我会做什么？我第一个我会把58 km， 我会把它换去 m。哎，一个 km 等于多少个 m 啊，同学们？好的，我相信你应该是小学已经学会了。来，我们把它拿去乘以1000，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就会拿到这一个这么大的号码的 m。哎，这个号码的 m， 我不要忘记，你一定要加回196。OK， 好的，那我们就拿这一个号码拿去除以4。好的，来，同学们，你已经除好了吗？来，快点在那个 live chat 那边打一下那个答案给老师看一看，看你们拿到什么答案。有没有同学已经打了？哎哟，反应真的很好。来，在这一边我会拿到的答案是14549，有吗？哎哟，不错哦，大家的反应真的很好。哇，你们真的很爱数学，非常好。OK， 好的，来，如果有一些学生还没有算到这一个答案的话，老师在这边已经说了要怎样做。好的，我们首先一开始58196要拿去除以4。好，来，我们一个一个除，所以一乘4，我就会拿到4。然后接下来一个一个慢慢的减，不要忘记哦，5减4，我就会拿到1。然后接下来拉下来那一个8，不要忘记哦。好，你拉下来，然后我就接下来我就用4，多少？16，非常好。那接下来18减16拿到2，然后不要忘记拿下来个B的那一个1。然后接下来4520，很好。然后接下来我们接下来拉下来那一个9。然后接下来4416。然后接下来我们就会拿到36，然后9436。这个是我们的最后的答案。来，同学们，哎，你一定讲，老师，我已经做对了，我请问我可以写14549 m 吗？好的，来，同学，以防万一，最好不要这样子来回答，因为它已经超过了，所以我们要把它拿去除1000，因为呢，我们要分 km 跟 m， 所以最后的答案我们会拿到14 km 549 m， 可以吗？好的，来，在这一边你可以用这一种的方式拿去除，然后我们直接给它小数点。14.579。好的，来，我们接下来回到我们的星空啦。好的，来，刚才老师已经跟你们说了，诶，老师，星空在这边，我记得水星是最小的。好的，来，我们来看，来，还记得周长怎样算吗？圆的。来，其中一个 formula 我们是用着 2πr， 很好。来，我们来看一看，在这一边呢，我老师已经帮你查好了，它的 radius 在这一边是2440 km， 然后你就会讲，老师好像有一点远哦。是啊，是有一点远啊。好的，来，我们来知道一下，你知道 KL 去 KK 有多远吗？好，来，老师已经帮你查好了， KL 去 KK 呢只有1625。那你们有去过 KL 吗？通常我们都是坐飞机从 KK 去到 KL。好的，是不是距离好像很短，只是就坐了2小时45分钟就到了啊，是非常的短哦。好，来，我们来算一算，如果我给你算它的 circumference， 请问我的答案会是什么呢？
好的，来，同学们，你们有写出来吗？二乘三点一十二，再乘以2440 km。最后的答案你拿到什么呢？ OK， 好的，来，最后的答案我们会拿到15333 km。好的，来，是不是每个人都拿到这个答案？是不是很像很简单？好的，你知道吗？它只是大一点点，跟我们的月亮，哦，真的很小粒哦，它真的非常的小粒。好的，来，我们来去我们的木星，来，我们来算一算它到底多大。好的，来，我们来给你一个 radius， 它的 radius 是71492 km， 是不是真的很大？好了 ，circumference 呢，周长，你怎样算呢？来，给你一分钟啊，记得 formula 吗 ？2πr 那个 π 是 3.12 哦，不要忘记。好的，来，老师这边已经打好了。所以二乘三点一十二，再乘以71492 km。好的，那最后的答案，同学们，你们回答得到吗？所以最后的答案，我们在这边是拿到，哇，真的那么大嘞！同学们，在这一边，我相信大家已经算到了最后的答案啦，啊。老师最后的答案已经帮你打出来了。好的，我看到反应非常好，很多学生都打到很好的答案。哇，你们真的是热爱数学的，真的一级棒。好的，来，我们接下来我们继续看一下我们的亲爱的地球。好的，来，我们来看一看我们的地球是不是很可爱。好的，老师特地找一些很可爱的图画让你们看一看哦。好的，来，我们地球有多大啊？这个时候我一定知道很多学生去谷歌找一下那些答案，我们的地球到底有多大。好的，来，老师这一边有它的 radius， 所以 radius 是等于6378 km。 那如果我们要算它的周长呢？好的，来，同学们来试下。所以很简单的，2乘 3.12 再乘以6378 km。所以在这边，来给我最后的答案。OK， 很好，来，就是这个答案，40079 km， 非常好，你们的反应一级棒。老师在这边可以看到你们的 live 哦。好的，来，非常高兴你们能够来到加入来听老师上课。OK， 好的，来，我来让你认识一下我们的地球。哎，地球，假如果我们是转一个太阳的话，转一圈是等于多少天啊？那木星呢？转一圈，水星呢？转一圈等于多少天啊？哎，现在每个人一定是在 Google 上面打了。好的，来，同学们，来，老师已经准备好了这一边。好的，来，你们有看到我们的地球啊？好的，地球转一圈是等于365天。好的，你们有看到 Jupiter 我们的木星一转一圈12年？哇，你一定讲，老师，假如果我搬去木星的话，这样十二年过后我才长一岁耶，真的好久哎。哎，假如果你想要更快长大，更加年纪更加大的话，你可以去我们的 Mercury， 我们的水星那一边，因为这么它转一圈就刚刚好88天。哇，这样快就生日了，下一个是不是很兴奋？好的，来，我们接下来当然我们要让你知道什么叫做时间观点啊。来，我们来看一看这一个，来，下一个，来，有没有看到这一个啊？来，一个星期我们有7天，那一天我们有24个小时，那一个小时等于60分钟，那一分钟等于60秒，非常好。好的，来，准备好了吗？来，准备，老师有出了几题给你们做哦。好的，来，开始。来，我现在给你的时间是4天8个小时，2天12个小时。好的，所以你考试的时候你一定要把这两个人分开来做。所以在这边第一个，诶，8可以减到12嘛，
捡不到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必须要从天这一边借位。当我们借位的时候，记得我们一定要把它割掉，拿去边去散。然后接下来隔壁的那一个八呢，它就会变什么啊？同学们，八个小时会变什么？来，给我反应。好的，来，在这一边呢，自动的它就会变32。那为什么它会变32呢？因为呢，我们已经知道一天有24个小时，所以24个小时拿去加报，我就会拿到32。好的，来，可以减了吗？所以32减12，然后接下来3减2，所以最后的答案我拿到多少啊？所以最后的答案我是拿到一天20个小时。来，同学们，老师已经教了减法了，那你们可以做乘法吗？好的，来，所以一开始我们会放 hour and minutes， 就是小时跟分钟。好的，来，开始做26乘4，然后接下来1乘4。OK， 好，在这边26乘4会拿到104，那1乘4呢，我就会拿到4，非常好。哎，同学们，在这边我们需不需要做一点东西呀？需要个吗？是不是超过了那个分钟那一边？我们一个小时只有60分钟哦，那边104哦，我们要把它借位啊。所以如果我们把它借位的话，一定是减60，然后呢，隔壁自动的就会加1，所以最后的答案我会拿到多少？所以最后的答案104减掉60，我就会拿到44，然后4加1就会拿到5。嗯，会了吗？好的，来，老师现在再增加多一点点的难度的题目，来，给你下一个题目。好的，来，每个同学们有看到吗？我给你2个小时7分钟25秒，那接下来3个小时50分钟42秒。好的，来，同学们，给你一分钟的时间来算，给我最后的答案啊，你要分小时、分钟跟秒给老师。哇，同学们，你们的反应也太快了吧，是不是太过简单这个题目？没有没有啊，好的，来，慢慢来，慢慢来，慢慢算啊，算算算，哎呦，哇，我全部打错了出来，哇，你们也太快了吧。哎，是不是正确的？你们检查好。哎，60秒那边有没有超过？60分钟那边有没有超过？来，有吗？好，来，老师已经分好了给你啊。来，这一边你要分小时、分钟跟秒，然后最后的答案我们要把它加起来，所以加起来我们就会拿到5、57跟67。嘿，在这边需要做一点东西吗？有哦， OK， 好的，也就代表说我们的那个秒那一边一定要把它减掉，因为它已经超过了，所以在这边一定我们是减多少啊？60，然后自动加1，所以最后的答案我就会拿到5个小时58分钟7秒。来，同学们做得非常好哦。好的，来，老师再增加多一题给你，这一次是除法的，准备好了吗？ OK， 好，来，我们来看这一个题目，来，你们来做。现在我给你9分钟48秒再除以7，怎样做？最后的答案，来，在那个 live chat 那边打出来看一看。加油哦！哎呦，OK， 所以一开始呢，我们一定知道老师这一个分钟那边，我们一定要把它换去秒。所以如果要换去秒的话，一定是9再乘以60。
然后再加40磅 ，OK， 所以你加出来是拿到580磅秒，然后再除以7 ，OK， 所以在这边同学们有拿到最后的答案吗？哎呦，反应真好哎，你们，哎呦，很多人抢答，要可以开始发礼物了，我们。好的，来，最后的答案是拿到84秒。来，同学们知道怎样做吗？哎，老师，我们那一边秒有超过60，我们需要换吗？一定要换。所以换过来我答案了吗？好的，所以最后的答案是拿到的是1分钟24秒。来，恭喜各位同学们，你们答对啊！好的，来，老师在隔壁呢，老师当然是也是有做那些算草给你们。来，所以一开始我们就拿588拿去除以7，然后最后的答案我们一定是拿到84，所以把它弄掉哈，所以87 56，然后接下来我们慢慢减下去就会拿到28，然后47 28，可以了吗？好的，来，同学们，来，最后一个问题准备了吗？好的。So, what is pi? 同学们在这一边，你一定讲哈，老师那个 pi 是什么啊？刚才我在学了哦，忘记了哦，哎，想回去。来，什么意思？ pi 是什么啊？难道是你的 apple pie, chicken pie? 不是啊，所以那个 pi 呢就是我们认识的 3.142, 也就是帮我们来计算所有的周长这一些圆的。知道吗，同学们？好的，来，最后一个提醒，来，让我来让你们知道，不要忘记考试那一天 ，OK？ 不要忘记啊，我们是在第一场数学7:40到8:30，记得选择题有30题，每一题有2分。然后接下来呢，应用题这一边我们当然是有8题，那8题里面每一题有5分，当然在这一边我们有包括了。分数、小数、百分比、钱、时间，哇哦！接下来就是你们所小学学的这一些题目哦，所以你们要好好的温习功课哦。好，来，最后一次提醒啊，也不要忘记，当天一定要带文具来考试，知道吗？同学们要记得哦。所以当天我们9月17号见哦，不要忘记哦。好的，谢谢你们哦，爱死你们哦。感谢张欣颖老师非常有耐心的讲解，大家刚才是不是仿佛去了一趟宇宙，看了太阳、地球、火星，还顺便做了做题？那现在我们先休息片刻。同样的，在进入休息时间之前，邀请大家欣赏一部宣传影片，看看崇正的学长学姐给大家讲讲关于崇正中学。那影片之后，我们也是要注意屏幕上的上课倒计时哦。我们可以一起来活动放松一下，稍后记得回来。崇正的环境非常优美，教室的设备也很齐全，有投影也有完善的冷气措施。The first thing that attracted me to Chongzhen was the humongous library. 図書館のたくさん本がある、あるから、私にとってそれは一番気になること。図書館大好きですから、いつも図書館に時間がかかります。Selama berada 5 tahun di sekolah menengah ini, perkara yang paling ketara saya dapat katakan ialah daripada kaki tangan dia sendiri. Guru-guru dan juga rakan-rakan memberikan sikap positif sebenarnya. Walaupun saya dalam kesusahan, bukan sahaja saya, tapi juga orang lain. Mereka sedia membantu di sana. Dan perkara yang paling ketara, cikgu-cikgu di sini adalah sangat-sangat prihatin kepada murid-muridnya. Chongzheng 多年来一直秉持着Chongzheng 一家亲，让我感觉我在崇正的每一分每一秒都是很温馨很温暖的。 Before I enter into STTSS, I heard from my primary school teachers that STTSS is a private school which has a good reputation. After coming into this school, I've been here for 5 years, and I can definitely say that
It has went well beyond my expectations. It has wonderful facilities and many opportunities for me to discover new skills and talents that I never knew I had. ਜਦੋਂ ਮੈਂ ਚੁੰਚਨ ਵਿੱਚ ਪਹਿਲਾ ਪਾਣਾ ਸ਼ੁਰੂ ਕੀਤਾ ਸਾਂ, ਮੈਂ ਆਪਣੇ ਲਈ ਇੱਕ ਦੋ ਗੋਲਸ ਵੀ ਰੱਖੇ ਸਨ। ਇੱਕ ਸਾਂ ਮੈਂ ਆਪਣੇ ਦੋਸਤਾਂ ਦੇ ਨਾਲ ਬਹੁਤ ਸਾਰੇ ਮੈਮਰੀਜ਼ ਬਣਾਉਣੇ ਸਨ, ਨਾਲੇ ਦੂਸਰਾ ਸਾਂ ਮੈਂ ਇੱਕ ਦੋ ਕੰਪੀਟੀਸ਼ਨਸ ਐਕਟੀਵਿਟੀਜ਼ ਵੀ ਜੁਆਇਨ ਕਰਨੇ ਸਨ। ਐਕਚੁਲੀ ਆਈ ਐਮ ਨੋਟ ਅ ਸਟੂਡੈਂਟ ਫਰੋਮ ਕੋਟਾ ਕਿਨਾਬਾਲੂ, ਬਟ ਆਈ ਐਮ ਫਰੋਮ ਲਾਬੁਆਨ, ਵਿਚ ਮੀਨਸ ਦ ਵੈਰੀ ਫਸਟ ਮੋਮੈਂਟ ਦੈਟ ਆਈ ਸਟੈਪ ਇਨਟੂ ਦਿਸ ਸਕੂਲ, ਆਈ ਬੇਸਿਕਲੀ ਹੈਵ ਨੋ ਫਰੈਂਡਸ, ਐਂਡ ਦੈਨ ਸੋ ਆਈ ਵਿਸ਼ ਟੂ make friends with all the students in STTSS so as to truly become one of the member of STTSS family. 除了成为一名学长，我也非常感谢校方愿意给我这个机会，在各位老师的悉心栽培下，让我能够代表参加全州及全国独中三语演讲比赛，也能让我有机会担任学校各项活动的司仪。这些活动无疑让我累积了很多的经验。我在重政参加的是班长团，身为激励团体的一员，我学习到了很多课堂上老师没有教的知识和技能。除此之外，我也是有参加运光社 CP， 从中我学会了如何培养团队之间的合作精神、写剧本、拍摄技巧等等。저는충칭학교생활을통해서사회성과많은다양한문화적생활을즐기며많이배우고있습니다그리고저는너무감사하게도저에게항상손을먼저내밀어주신선생님과친구들에게너무큰고마움을느끼고있습니다덕분에큰어려움을겪지않고항상과제나프로젝트가있을때마다도와주시면서함께해결해나갈수있었습니다그리고마지막으로저에게항상언어장벽이가끔씩있었을때마다친구들의이해와배려덕분에저는학교생활이너무즐겁고더욱더의미있게지내고있습니다同級生はみんなとても親切でいっぱい友達ができました。学校のアクティビティも Well, my time in school has been quite eventful. My greatest achievement here was being the female head prefect of the year 2022. I was allowed to organize many activities and to take part in them, which allows me to interact with my fellow teachers and my fellow friends.运动会能让身为高三的我们群策群力，发挥各自的价值，这也正是重政自主学习的魅力所在。我在这六年里的所得所学，能让我在毕业之后升学发展的道路上获益良多。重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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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欢迎你。
Thank you.
老师再次提醒，崇正中学入学考试的报名截止日期是9月13日哦，重要的事情要说三遍。那入学考试的日期则是9月17日。好，那接下来我们来到了最后一部分，一起继续探索星空下的秘境。有请科学老师杨俊玉老师。大家早上好，欢迎大家回到来，沙巴崇正中学网上公开课，这里是杨老师，我是杨俊玉，你们可以叫杨老师。所以今天是我们的最后，算是最后的环节，我们剩下短短的一个小时。所以在这个30分钟里面，老师会带你们看一下，复习一下一些重点科学课的重点。所以for这个。我们的主题，相信同学们已经听了一个小时多的，从早上听到现在，也有休息，相信大家应该很清楚我们的主题是星空下的秘境。可是今天，老师我不会讲星空，也不会讲秘境，我们会讲你们的模拟题，还有你们入学考试的一些要点。所以要请同学们把，如果有模拟题的话，请把你们的模拟题拿出来，我们会就着里面的一些题目来讲解。所以这个
给你们一分钟的时间，请你们把你们的模拟题拿出来，老师会在线上等你们一下子。OK， 下一个。好的，所以今天的话，我的内容分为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先提醒大家，关于这一次的考试，需要知道的一些东西，相信前面的老师们也有做出各自的提醒。首先，我们的入学考试是在9月17日，地点是沙巴重镇中学，历时50分钟。然后我们会用，因为今年是经历疫情过后回来的第一次实体的入学考试，所以我们会有新的考试格式。所以新的考试格式呢，我们可以看荧幕上有甲跟乙，就是 A 跟 B 两个部分。所以 A 的话其实是 objective， 就是所谓的选择题，总共会有30题，30题里面每一题2分，所以就有60分。而 B 的话就会有总共8题，每一题5分，加起来就是40分，所以总分是100分。这个是我们的考试的格式。然后要提醒大家的就是，我们的题目是双语，所以你可以看到刚刚弹出来的那个黑色的background， 双语中英对照，所以你们在看的时候方便一些，可能有些人的中文比较差，或者是有些人的英文比较弱一点，你们就可以看两边的题目。可是我们的回答要注意，我们的回答是一律用华语，所以我们的回答一律用华语。所以如果同学们在这一点有什么疑问的话，你们也可以现在直接线上 live chat， 打出你们的疑问，我们会直接给你一个回答。 OK， 然后最后一个部分，我们的文具方面，我们的作答要用什么笔？因为我们有两个部分，一个是选择题，选择题我们就需要用铅笔涂黑，所以我们选择题是要用铅笔。而我们的作答题 B 组的部分，我们需要用到不能用，尽量不要用铅笔，我们就要用蓝笔跟黑笔，我们只接受这两种。所以如果你们怕你们写错字的话，你们也可以去准备蓝笔跟黑笔的同时准备你们的涂改液，就是我们讲的 blank wall 或者是 correction tab。 OK， 这个是考试的题型，大家应该都比较有一点点的概念了。所以第二个部分就进入我们的主题。所以这里的话，我已经预先把它分成了6个部分，所以有选择题，就题目完全是从我们的模拟题里面拿出来的，所以模拟题里面的选择题有30题，我把它分成3个格子，等下我们会一个一个进入。我会抽选几题出来一起讲解，带着大家一起解题。然后下面的是蓝色的这个是我们的作答题，有8题，同样我们的30分钟里面应该也是不够时间带大家解题，所以我们可能会看选重点。然后除此之外，我有特别加一个新的一个额外的知识给大家分享一下，是一个小实验，它在选择题的中间我会把它播出来跟大家一起分享，这个会是一个比较有趣的。所以我们先从前面开始。Okay， 第一个请你们打开第7题。Okay， 第7题这个是从你的那个模拟题里面截图截下来的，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一题。所以这一题的话，其实有，我会选这一题其实是有原因的，因为我发觉到你们可以看一下，同学们如果你们本身已经做了或者还没有做的，你们可以检查一下这个答案，我们可以现场来做一下。所以第7题这边是图5显示一条食物链，如果农夫在稻田里喷射农药，会为上述食物链带来什么影响？ OK， 所以这边的重点其实是在农夫在稻田里面喷射农药，所以我们应该知道农药的作用是什么。所以农药的作用就是简单来讲就是杀虫剂，要把稻田里的害虫杀掉，而这些害虫会对稻田造成什么影响，我们应该要根据我们的图表来回答。所以其实在其实不管是在科学课或者是科学课以外，所有的有图表的题目我们其实都会要有一个
认知，就是我们要跟着图表来回答，不然的话他是不会把那个图放在里面的。既然有图给到你，就是要让你们去跟着图来解答。说图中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稻田，然后它有一个箭头指向蚱蜢，蚱蜢再指向麻雀，麻雀最后再指向老鹰。所以这个你们的回想起你们的课本里面的内容，这个应该是一个很经典的一个食物链的题目。所以在食物链里面，我们的箭头其实代表的是上下级的关系，简单来讲就是箭头指的方向就是它被刺的一个过程。所以这里稻田被指向蚱蜢，就代表蚱蜢是稻田的天敌，它会把稻吃掉。所以农夫在稻田里面喷农药主要的作用就是把蚱蜢杀死。所以这边我把它的那个解释放上来，你们可以看右边的解释，如果我讲到太快你们可以看右边的解释。所以比较重要的字我有放一点点的颜色，不懂你们有没有看得出差别。说喷了农药，稻田的里的蚱蜢会被杀掉，所以蚱蜢的数量就会减少。这里开始你们就比较熟悉了。当蚱蜢的数量减少，因为蚱蜢是麻雀的食物 来源，所以麻雀的数量也会减少。同样的麻雀的数量一减少，老鹰的数量也会跟着减少。这个是我们顺着题目还有他给的资料而拿到的一个联想。所以我们看他的选择 ABCD， A 所有的稻会死亡， B 稻的数量会减少， C 麻雀的数量会增加，D 老鹰会迁徒到其他栖息地。所以这个是一个小小的 tips， 因为我们这次的入学式考试，其实每一年的入学式考试我们都会有中英对照，所以如果你们有一些当中的字看不懂，你们可以尝试一下在英文里面看会不会比较容易理解，因为有些人是他比较熟悉华语，有些是比较熟悉英文的，所以这个是为了方便大家。所以根据四个选项里面只有 D 是正确的，所以我们的答案应该是 D。 而我们的模拟题里面，如果老师没有记错的话，他的答案是给 C 的，所以在这里的同学们请你们把模拟题里面的答案更正一下。其实整个模拟题那个范本里面只有两题的选择题老师是觉得有问题，所以特地在这一次的公开课和大家分享一下，所以这个题的答案是 D。好的，所以这个是我们的第七题，然后我们现在去下一题。我们讲多一题我们就可以进小实验了。所以第二题是在第11到20题里面，老师选了第13题。好，第13题这边你们请你们翻去第13题。这一题的话是也是跟大自然有关系，它是植物。所以植物会对以下的刺激做出反应，除了 A 地心引力，B 碰触， C 阳光，D 声音。 OK， 这个应该也是在课本里面一个比较会基础的一个部分。 OK， 这边老师要带出来的一个讯息就是，根据我们的课本内容，就是你们的小学课本内容，植物的每一个部位其实它都会对外界有不同的反应。所以这一题的题目本身它并没有强调它是植物的哪一个部分。像我们熟悉的地心引力其实指的是植物的根部，所以我们的植物的根是在泥土以下往下生长。而我们的触碰的话，小学课本的范围里面最常用的可能就是含羞草。所以你们可以去外面或者是家里附近看哪里有含羞草，我们可以看到它触碰过后，含羞草它的那个叶子会关起来，这个也是个比较容易记得的一个例子。然后最后一个阳光，这个其实是针对植物的根部以上，也就是讲泥土以上我们看得到的绿色的部分。所以我们都看到我们四周围环境里面所有的植物都是会奔向阳光，因为它们需要进行光合作用，所以它们要采取阳光。所以它们的生长过程里面它们会做出一个反应，就是它会长向有太阳光的地方。而最后一个声音其实在小学课本里面 B
比较少被提及的。所以我们这一题的答案应该是 D。这个其实本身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在小学的课程里面，可是因为现在是网络比较发达的年代，大家的知识来源不一定是从书本，可能是从网络里面，你可能有人去搜寻一些知识，或者他对植物有兴趣，他就找，或者他在上课的时候做练习的时候，他不懂那个答案在哪里，然后不明白，他又懒惰从课本里面找答案，他们就会去网上寻找答案，而网上去给出的答案有时候不一定跟你的课本一样。所以这里我们要讲的就是，如果你从网上或者你从最新的消息里面去搜寻的话，其实声音对植物也是会造成影响的。所以这个是今天我要带出来的一个定义。不过如果考试或者是入学试里面你们遇到这一题，你们还是可以根据你们的课本的内容先把它写成 D， 只是老师要提醒声音其实也是有反应的，所以等下我们的实验就会把这一点放出来。所以我们去一下小实验。OK， 这个实验其实是由 IKEA 宜家做的一个实验。所以你们有听过 IKEA 吗？就是在东马没有的，西马其实整个 West Malaysia 西马就会有两间到三间，如果我老师没有记错是三间的 IKEA， 它是专门卖家私或者是家里的用品的。OK， 这个是他们做的一个实验。IKEA 其实很出名，因为第一它价廉物美，第二它很喜欢在它的店面里面做出很多的实验，比如讲它卖一张桌子，它会放那个桌子在那边，然后还会拿一个重的东西压着它，然后它就会放一个倒数计时，它就可以证明这个东西，这个桌子它很坚固耐用。怎么样坚固耐用？就是它可以被一个重的东西压着，比如讲一年、二两年、十年到二十年都不会被破坏。所以通常我们去 IKEA 的店面，他们会有一个专门的专柜展示他们在做住的实验。比如讲他们一开店，他们就放一个东西进去，他们就要证明它这个东西很耐用。所以十年后你回去看那个家具或者是家私，他们还会放在同样的地方，然后那个倒数就可能已经从一开始的一秒十秒到后来的十年。然后这个是 IKEA 的做的一个实验，它应该不是我们在马来西亚的 IKEA 做的，它是在外国做的。 OK， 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有两棵植物，所以因为 IKEA 本身是卖跟家里有关系的所有的东西，所以我们的家我们会想要考虑买一些绿色的植物做装饰品，所以他们其实也会卖一些植物的东西。所以这里他是拿他两个他卖的植物，都是一些比较简单的。所以我们看到两盆一模一样的植物，我们把它当作是同样的品种，把它们当作是一样的东西，所以我们放在一个实验的专区。 OK， 准备两盆相同的植物之后，就请所有的顾客或者是特地来观赏这个实验的人来做出一个配合。所以因为我们的植物放左边跟右边，所以右边这边我们会请顾客和来观赏的人对这个植物讲话说话，我们要求就是说正面的话，尽量赞美跟称赞这个植物，就讲植物你很漂亮，你会长得很好的之类的话。而左边的我们就要有一个相反的一个对立的情况来突出它的那个差别。所以左边的植物的话，客人跟观赏的人到他的面前，他只能够说不好的话，负面的话，甚至可以去骂他，甚至去就是可能大家有听过的语言霸凌那个植物。然后这个情况他会，你可以看到荧幕里面他讲 come by each day and see what happened， 就是讲他会这个实验会一直持续，一直到我们看到明显的变化，所以是会有明显的变化的。 OK， 所以他的那个整个实验的过程是一个月。我们再来看这个植物的情况。 OK， 这个就是它的情况。所以这个是左边的植物，然后这个是右边的植物，他们一个月前是一模一样的款式，而现在一个月后经历了不同的声音的折磨或者是历练过后，他们有不同的一个呈现。
所以左边我们很明显的可以看到这个植物变得比较憔悴，它的叶子都是掉下来了的，比较不好看，然后整个东西都是死气沉沉。而右边的这棵植物就是还是保持一开始的那一个样子，明显可以看到它可能长得比较茂盛，比较好看，整个东西是笔挺的，所以这个是花枝招展。所以这里就证明了我们的那个植物其实对声音有做出反应。所以这边我们做一个简单的针对这个实验做一个简单的一个结论呢、啊。所以我们的音乐声音其实对植物是会有影响的，不过这可能在小学的课本它比较没有提起到，可能是跟着旧的一个考纲，或者现在新的课本有了也说不定，所以这个要由同学们去发掘。所以这边有中文英文的那个解释，我们主要看就是通常的科学实验针对植物对于声音或者音乐的反应，就是它会造成它的影响，主要是会影响植物的发芽、植物的成长，还有让植物长得更加的茂盛，或者是长得更漂亮。所以这个主要是让它听一些正面的东西，它就会朝正面的方向发展。相反，如果你给它听一些负面的东西，就会有不同的一个成长的一个方向。所以科普一下，其实植物它跟人跟动物不一样，它们很明显的它们没有耳朵，所以它们听不到声音。不过它们声音里面它其实是有一些声波跟频率，它们是可以接收得到的。就是说它们不能像我们这样听到声音，可是它们可以收到声音里面的一些 message， 就是声音里面的一些东西，你们可以把它当成是能量的一种。所以就是如果你讲的东西是正能量的话，他们虽然听不到，可是他们感觉得到，而且他们会慢慢的被这个东西受到影响。所以这是声音对植物的一些影响。其实对动物也有的，就是比较多人传的就是我们的牛，大家应该有听过去吃牛肉的时候有很便宜的也有很贵的。最贵的牛你们知道是什么吗？就是在日本的和牛，英文是 Wagyu beef， 它是最贵，应该算是目前为止最贵最有价值的一个牛肉，也是最好吃的。然后其实很多人就有谣传这些牛之所以这么好吃，它跟普通的牛有什么差别。第一，一定是因为它肉特别的有口感，然后特别的香。所以这样什么样的环境才可以培养出这样的一种牛？很多人讲的就是在日本他们在种植的时候，除了喂比较特别的饲料以外，他们会尽量让这个牛在比较没有压力的环境下成长。所以根据需要可能会给他们按摩，然后再给他们听音乐，然后这些音乐可能不是那种摇滚啊很潮的那种会让人崩溃的，它是那种比较抒情比较正面，通常他们是古典乐，就是那种 classical music， 或者是那种 instrumental music， 就是比较放松的音乐，让他们的心情保持开朗，然后他们在这样的环境下成长，那个牛的那个素质就会提高，所以最后就会变成和牛，他们也可以卖很贵。所以这个是我们关于声音的部分。 OK， 我们再回去。 OK， so 我们的实验还有我们的第一到第十二，第十一到二十二我们已经完成了一半，剩下的可能根据时间来看我应该会继续讲多两题。 OK， 然后这个是一个二十一到三十里面我选的一题，它是比较偏尝试的这一题，所以是不同的类型。所以我们看一下下列数据中实际情况符合实际情况的是哪一个。 A 教室的高度为 4.4 米，这个它用英文。B 一般中学生的质量约为100 kg， 就是100公斤。C 人类的正常体温为 30.5 degree Celsius， 14度。D 中学生的脉搏跳动约每分钟90次。OK， 这题如果你们已经之前先做好功课了，你们应该已经知道答案了。不过可能还有人没有做的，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里这应该是属于综合类型的尝试题，所以你每个都要去联想一下。像 A 教室的高度，这个其实是比在指我们平时的建筑物的一层楼的高度。所以我们的建筑物的话，如果你们是在房间里面，如果你们的家里的设计是比较
standard 或者是比较普通，就是不是特地设计那种高的屋顶、高的屋梁、很漂亮的那种天花板的话，我们大部分的设计应该是统一的。所以你们可以看一下你们的房间大概有多高，应该是你们的高度应该是三个到四个你们的高度，也就是说大概是在三米左右，三米左右。而一般中学生的质量的话，100 kg 其实是已经是属于肥胖或者是比较重的那些体重。所以如果你们去看中学生啊，国中也好，读中也好，只要是中学生，12到13到18岁的人，他们应该是比较瘦一点的，所以应该不会到100。所以这题 A 跟 B 都是不太正确的。C， 人类的正常体温，这个相信大家应该会最熟悉吧。因为经历了两年的 MCO， 还有我们的疫情，大家其实前一段时间都还一直在出门，每次都要有检查自己的体温，所以应该很熟悉人类的正常体温，还有发烧的体温是多少。发烧的体温是 37.5 开始，所以人类的正常体温是在36到37之间。而最后一个 ABC 都是错的，所以 D 就是对的啦。所以我们用排除法，我们也可以拿到D 是答案。这里可能我只是补充一下，我们所谓的脉搏跳动，脉搏的话其实我们自己是可以感觉到的，而且不管是医生、中医或者西医，如果我们看戏的话，其实中医比较多，他们要把脉就是在这里看得到吗？ So 也有些人他是放在耳朵往下喉咙后面的这个位置，也是我们的脉搏。所以这个脉搏的话，其实它是我们的血管，我们的血管有血液在流动，在流动的过程里面，它会有一个我们可以 feel 得到它有一个跳的一个动作，其实这个是跟我们的心跳对齐的。所以通常我们看脉搏其实是检查你的那个人他的心跳有没有还在跳，所以脉搏其实就等于我们的心跳。所以在考试如果你遇到这种问题的话，它的好处就在于你们可以现场认证，就讲比如讲你的脉搏是多少，你可以关眼睛 feel 一下你的心跳一分钟到底跳了多少次。其实这个也是那种医生他们要学的其中一个基本课，他们要做就是他们好像中医他们把脉，他们要知道你一分钟跳多少次，这个他们要自己在心里面心算了。 OK， 所以这一题的答案是 D。 OK， 我们已经过了大部分的时间，所以剩下的时间我们就快快的看一下作答题。我可能会细讲第一题，然后我们剩下的我们就看它的题型，因为作答题的部分答案其实都没有太大的问题，所以同学们可以从模拟题里面的范本答案里面还有参考你们的课本来做出一些解答。所以第一题我们看的这个是我们的图表里面有展示两个 beaker， 其实就是我们的烧瓶。在烧瓶里面我们分别装上不同的液体，左边的是水，右边的是油，而两个烧瓶里面两个容器里面我们都有装一个铁钉 L 跟 M， 这是为了方便我们解释。所以题目问你在 L 跟 M 的情况它会发生什么情况，一个星期后，所以它给你的选择这种是其实这种题目它有很多种问的方式，这里的是打勾的，所以它问你如果没有变化你就在没有变化打勾，如果你觉得它生锈了你就在生锈的那个部分打上一个勾勾，如果你不确定是不是要打勾，你在入学试的当天可以举手问一下监考的老师，这样子也是一个可以的一个做法，没有问题的。如果你任何不懂你都可以问老师，当然题目不懂不会做是不会给你答案的。OK， 我们看一下 L 跟 M， 所以根据我们的理解，其实这个是在考学生们对科学的一些知识，所以科学的知识其实就会变成我们的一些日常生活的一些 common sense 日常常识。所以一个东西能不能够生锈，其实最主要是看它的环境，细一点讲就是有没有水分，有没有空气，再细一点空气里面有没有氧气。 So这个就是生锈的条件，比较简单的。所以在水里面左边的这个铁钉 L 它大概率会生锈，而铁钉 M 因为它放在油里面，油是能够隔绝我们的水跟空气的，
所以铁定 M 就不会生锈或者没有变化。那我们看下一题，就是延下去的。OK， 接下来是 B、C、D。B 是针对刚才我们的生锈跟不生锈，我们要给它一个原因，就是你要去 back up 你的答案，让它知道为什么是这样子，所以你要给我一个解释。所以解释的话就是说，基于铁钉生锈的条件，我们可以看分析杯里面的情况，所以你要跟我说的重点就是水和空气。所以铁钉 L 的烧杯里面有水和空气，而铁钉 M 的烧杯里面却没有，这个就造成了一个会生锈一个不会生锈。而 C 跟 D 的话， C 它是问防止生锈的方法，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延伸的题目，所以防止生锈的方法大家可以发挥你们的脑洞去想一想，不过要尽量确保它是合理，如果是跟课本的内容有写到的那就更加的安全。所以在我的我给的例子里面，我会给两个例子。第一个是最简单的，比如你家里最常会生锈的可能就是你的家里的 gate 门或者是你的铁门，因为我们马来西亚的住家都习惯会有那个窗花，说窗花我们不一定会用那种有时候会看到生锈的情况，所以其实我们都会防止生锈，我们会油漆。这个就跟刚才的烧瓶里面装满油的那个铁钉的原理是一样的，因为油漆之所以叫油漆，就是因为它里面有油的成分，所以这个油漆就能够保护你的铁钉不会碰到空气里面的氧气还有水分。还有另外一个方法就是我们从整个东西都换掉，把它换成不锈钢，或者我们口语化我们讲白钢，这个如果英文的话就是 stainless steel，华语的话就是不会生锈的材料，其实就是不锈钢，这个是 C 的答案。然后最后一个我们看一下 D， 这个是基于整个的概念防锈要你讲它的重要性。所以防锈的最主要的功能其实就是第一，不会生锈的东西看起来比较漂亮，这个其实是从你的答案里面拿出来的，不过老师有加多两个到三个的例子给你们，就是生锈的东西你们再去看一下敲一下或者是磨一下，生锈了的东西其实它会比较脆弱，所以如果他问你防锈的主要目的就是保持坚固和耐用，而还有一个比较需要联想力的就是让你的物品能够正常运作，比如你的家里有墙壁上有一个钟，钟里面是用齿轮，或者是你的手表里面是那种 mechanical 的手表，它里面是用齿轮的，所以那个齿轮他们有时候会用铁金属来制造，所以它才比较耐用。可是金属会有一个问题，如果它不是防生锈的话，它就有生锈的一个可能性，而生锈了的齿轮它可能就不能够转动，所以这个就会造成我们的那个器材会有问题。所以通常这些是在比较精密里面的一些金属物品，我们会想要让它不生锈，这个就是其中一个原因。 OK， 还有一点点时间，我们就快速的看一下我们剩下的题目。 OK， 第二题的话是另外一个类型的，它是微生物，所以它是看图解答。 OK， 这个我要快过了，而这里会有一个图表，填充题也是一个比较常会看到的一个类型，然后后面会有不同的题型，这个还是看图。 OK， 也是同样看图，我们还是去到第四第五题才会有不同的变化。第五题 OK， 这个就是连连看，这种的话我们每一年的入学试都会有这样的一个形式，所以比如我们拿这个来做 example，它是有左边跟右边有两排的东西，你要把有关系的连在一起，比如讲这里它左手边有醋、洗碗液、糖水，右边有它的味道，所以你就要跟我说醋的味道是什么。所以醋是酸的，洗碗液是苦的，糖水是甜的。如果你们不确定洗碗液是不是苦的，你们就先把另外两个答完了再用排除法回答剩下的也是可以的。而洗碗液之所以是苦的，是因为它是属于碱性的，这个你们要回去
翻一下你们的课本，做一下功课。OK， 然后最后，第六题是，这是另外一种填充题，可是我们有给选择，你要用上面的选择填下去，然后通常我们都不能用重复的答案。然后我们还有第七题，第七题的话就是比较多的图表，可能会教你把它圈起来，圈出正确的。所以这个的话你就要仔细的去看题目到底要你圈还是画线，或者是连连看，这些都是要跟着题目扣题。最后一种是对或者错，这个应该是也是在小学里面比较常会出现的一种题目。好了，所以今天时间呢也差不多了，我们就到这里就结束。所以希望你们可以有收获，然后备考加油，崇祯欢迎你们。所以这里最后再送你们一句话，凡事有尝试过，保证不后悔就好了。所以谢谢，今天我的环节就到这一边结束，拜拜。满满的科学课，刚才的小实验我们都看到了，声音对植物的影响不小，那何况是我们人，对吧？那大家以后也要对家人朋友多说好话哦。再次感谢今天的三位老师，把各种重点都教给你们了，希望在座的你们都满载而归。那最后的最后，我们邀请校长给大家讲几句话，有请校长郑展新博士。各位同学们大家好，再一次欢迎大家来到第二次的公开课，这也是我们入学考之前的最后一次准备的公开课。在这里呢，恭喜大家，因为你的认真，那它就会是一个成功的因素啊。在这个星期六的时候，有同学可能已经开始去假期了，那你还花这两个小时来准备你的入学考试，相信这个认真一定带给你满满的收获。在这里呢，校长有一个小的故事要跟大家分享，那这故事呢是来自这个《爱丽丝梦游仙境》这本书，《Alice Adventure in the Wonderland》 这本书，我相信有一些同学是看过的。那故事是说，爱丽丝有一天她在这个三岔路口啊，他不知道怎么，他迷路了，他不晓得怎么走下去。那在这个时候呢，他看到路边有一只猫咪啊，他就问这个猫咪说：“啊，猫咪啊，你知不知道我应该怎么选择这个路啊？”那猫咪怎么告诉他？他说：“如果你不知道你的目的地，那其实你怎么样选都无所谓啊。”英文是这样讲的，他说
If you don't know where you are going to, it doesn't matter which path you are choosing. 同学们，你的未来是什么？你未来要做什么工作？你的职业是什么？这一点，如果当你已经很清楚知道说你未来的目的地，那我相信你会选择一个正确的路向，要在这个过程中怎么从一个点到另外一个点，希望同学们尽快知道说要完成，只有通过扎扎实实的学习，掌握知识，未来你才能够成功。在这里呢，校长也要告诉大家说，你来从政，从政可以给你怎么样子的环境，怎么样子的学习。第一点呢，从政有很完善的设施，我们有很competence， 很老师们都很理解孩子们要怎么学习。那刚刚同学们都看到，那你在学数学的时候，你发现原来老师会给你跨学科其他不同的知识。那刚刚你看到我们老师在教你科学的时候，他会教你一些实用的东西，那些是实实在在，不单只是在课本，而是在生活上可以应用的。那我们的老师的团队能够给你这一点，那我们学校也能够给你很多表现的机会，课外活动，你是运动类型的，音乐类型的，种种的，我们都有50多个会社，能够让你有充分的机会能够表现你自己。那在从政呢，我们也有贴近现实世界的一种教育方法。那我们没有把同学分类，能够进来从政的同学我们都一视同仁，你们都是最优秀的学生，那我们都会让你能够去实现，去找得到你自己的梦想。那我们也强调素养教育，就刚刚校长说的，我们都在讲跨学科，那个学科学了之后怎么应用，怎么使用一些技术技巧，这也都是在我们这个中学时期必须要强调的事情。那最后呢，校长也说，在从政的学习它是三语并重并受，三种语文都是现今社会最重要的语文，马来文能够在立足于马来西亚，我们一定要懂马来文，英语能够让我们与世界接轨，那中文呢是一个正在崛起的语文，那我们需要懂得这个语文，三语并重并受是沙巴从政中学的一个最大的一个特点。那最后呢，校长还是要在这里呼吁大家，如果同学们你的朋友还没有报名的，我们9月13号是我们的截止日期，考试什么时候？9月17号。那最后的最后，校长也在这里欢迎你们，我希望明年在从政能够见得到你们，希望你们也成为从政人的一份子。谢谢大家。郑展新博士，好啦，希望各位同学能够在来临的入学考试有很好的表现。这里老师要问你们，是不是已经报名了从政入学考试呀？还没的话要赶紧的哦，报名截止日期是9月13日星期二。温馨提醒，入学考试及活动日就在9月17日星期六，当天你们的父母也要来出席家长说明会，约定你们哦。预知更多详情，请关注沙巴从政中学的面子书。那待会儿我们屏幕上会有一个 QR code， 你们大家可以扫码填那个回馈表。谢谢各位的出席，我们9月17号从政校园见，拜拜。